看小白灯灯灯灯一个夜晚，像小黄追追追追每寸阳光，没小红爱爱爱爱爱上了爱他的他，他和他多简单，上周盛开白昼白，不用计算之外，刺激而精彩，自然而然。哇嘉欢今天的表现是蛮可爱的，选了一个比较轻松然后轻快的歌，但是里面其实也蛮多技巧的，包括有很多古典声乐的一些做法，但是用流行的口吻去表达。上一次你记不记得我跟你说过 你的那个声音有一些尴尬的地方？对，今天我又听到了，就是那个真假音转换有一些卡卡的点，会觉得第一个就是你不会用，第二个就是声带上面的发展还没有完整，导致你的一些假声有一些不稳定啊之类的。但是嘉欢，其实说真的，你今天的表现会让我觉得你很像没有非常多的比赛经验。对，一来是你的那个台风，你设计了很多哎呀哎哎哎的这些小动作，让我觉得那是你有点不太擅长。那或许可能是因为这样子的歌曲你平常比较不会去诠释它，对，所以导致于你今天的这个表现会是差强人意。